今天是明发147平方户型正在交底，我们来到它的小区看一下。整个民房呢交房也很长时间了，这一户呢，前期做好设计，今天呢正式进入交底阶段。我们先从拆除暖气改造、空调安装这一块进行开始交底，一起跟着我看一下。这个户型一进来是一个长的走廊后期呢顶面的吊顶处理会进行分段，这样的话让整个吊顶不会说显得很长。客餐厅是比较南北通透的，后期吊顶也是除了中央空调必要吊顶以外，其他呢都是比较简单一些厨房和餐厅都比较小一些。现在进行的是我们在跟暖气的师傅改暖气，把所有的暖气片全部换掉。现在沟通卫生间方案，正好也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卫生间马桶的长度是700，宽度是400毫米，所以说大家在提前布局的时候要考虑好。同时马桶满足80公分的一个空间才能很舒适。现在是沟通厨房、餐厅的方案，这边要改暖气片，改成竖的。接下来看下一个客卫卫生间，同样是把暖气片改成小背篓形式，后期冬天的话还能晾晒一下小的屋顶。改之前说一下淋浴房的尺寸，宽度最少保证在90，空间足够可以保持在1米。暖气结束，开始对接中央空调的位置。这户是1拖4，走廊一个内机，3个卧室各1个，这样的话就能够满足家庭基本需求。这是一个榻榻米房间，榻榻米呢，空调放在榻榻米房间的衣柜上方，这样的话隐藏起来，没有多余吊顶。